可以很大的，也可以小的，也可以啊。就画上面，是我们一块创作一个新的圆圈画。What's a circle? What does it signify? 圆圈它代表什么？Completeness, 完美，圆圈，啊，圆圈就是太阳。Write something, or draw something, or paint anything on the white side. White side. To represent, 你们在心里面最想望的东西，可以显示适合的地方。Yes, wow. May the circle never be closed. All right. Oh, wow. Rock, rock, roll. Ha ha. 还有。哦，全家平安快乐。我想想。啊，好，还有吗？是如何检讨我的艺术行为和生活。所有最重要的确定都是根据这个盒子来做确定的，没有这个盒子的代章或者是最后的判断都不成立的啊。那这个盒子的原则是什么呢？它的原则呢是就是要看写一张纸啊，写张纸呢就是一张一篮子啊，一篮子，所有内容都写在里面的了，但是很难讲得清楚。还有，写一篮子是秘密，所以不能告诉你。